为了更好地满足租房需求以及为有意租房的家庭提供支持，本地大型组屋和私人住宅单位的居住人数限制将从明年的1月22号起放宽，直到2026年的12月31号。建屋发展局和市区重建局今早联合发表文告说，获得放宽的住宅类型包括四房或以上的组屋单位，面积至少90平方米的较大型私宅单位。这类单位在这段期间最多可以容纳八个没有亲属关系的人居住，目前的限制是六人。当局将在2026年底检讨并根据市场需求决定是否延长有关措施。国家发展部长李志升表示，自关闭疫情以来，由于建筑工程受到延误，市场对租房的需求攀升。为了缓解情况，当局加快住房供应，预计到了2025年将会有10万个新住宅单位建成。而目前在等候领取新屋钥匙的屋主，到时将不再需要租房，从而协助增加租房供应。